校生整齐划一，气势磅礴。这是著名的日本早稻田大学应援团。现在台湾球迷也有机会亲身感受震撼场面，因为早稻田棒球队将在3月来到宝岛，和大学队进行访台百年纪念赛。40名啦啦队员也会随行，呈现最原汁原味的日式应援。感觉还蛮好的吧，很不一样啊。就是因为以前打球，学校的学生也不会说来这边这么多人来帮我们加油啊，所以感觉还蛮好的。这样只要是跟日本队比赛，其实我都蛮期待的，因为日本球队不管就是从小的那种养成都很好，他们的态度精神都很值得我们学习。台湾棒球的起点可说是源于1917年，早稻田首度跨海来台举行交流赛，点燃宝岛的野球热潮，也吸引电影《卡农》描述的1930年代加农主将吴明杰赴日就读。另外，世界全垒打王王贞治也毕业于早稻田实业高校。如今事隔整整100年，这支传统劲旅再访台湾，别具意义。台湾尤其是南部来说是国球，那么我们要想把国球更发扬光大，那我们希望说有更好的棒球队来台湾比赛。早稻田的访台百年纪念赛3月1号登场，一连4天巡回宝岛北中南，交手强权文化大学、台体大、高院科大和远东科大。台日双方以球会友增长经验值，也让观众感受历久不衰的棒球热潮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